是切成这样的，也是透明的。而且我发现他们这儿并没有放血的那个过程，切出来就是透明的。Hello， 大家好，这里是花喵去吃饭，我是花爪。我们现在呢是在潮州市，众所周知啊，菜市场周围是一个卧虎藏龙的地方。今天呢，我们来到了这个怀德市场，在这个菜市场后面呢，我们要找一家上过《风味原产地》的鱼生。哎，到了苗总，就是这里，老城鱼生，他们开始营业了吗？磨磨刀的石头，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先磨菜刀的磨刀石吗？对，洗干净。每天都要洗吗？肯定要洗干净，不洗干净怎么行？哦，要保持刀锋利是吧？对，没错。好的好的，这个鱼要把皮剔掉，先在这里挂一会儿，让它风干表面的这个水分，然后吃起来的话会更干爽一些。一共有几种厚度啊？切法是吧？嗯，有四五种。那一盘里面会有几种呢？两种，两种。可以跟我说一下是哪四五种吗？大概。借给你看，你就知道了。我上快了，你到房间哈。它比三文鱼，三文鱼还要好。比三文鱼还好吃啊？等一下，你试试一下就知道了。好，这个是哪块部位的肉来着？就是背下面一点是吧？背上面的。哦，背上面。你去了别的地方，他不懂得怎么说了。这里面的鱼生有三种切法，刚才我们都看到了，这个是大片的鱼片，它是透明的。然后再看看这个，是切成这样的，也是透明的。而且我发现他们这儿并没有放血的那个过程，切出来就是透明的。老板说是因为他们选的鱼是比较特别的，但是并不告诉我选择的标准，可能是他们的秘密。然后这一块呢，是老板特意切了花刀的，他切了像鱿鱼卷的那种花刀，说用这个蘸芥末酱油会比三文鱼更好吃。然后我们看看配料哈，这个是香菜，这个就是和顺德鱼生特别不一样的地方了，这是杨桃，很有南洋风味的感觉啊。然后呢，这个是蒜片，然后花椒片，这个是萝卜丝，这个是姜丝，这个萝卜丝是有点咸的，咸萝卜丝。这个是菜脯，然后这个是芹菜杆，就是泡蒜。然后这个呢是烤过的，有点烤糊的胡椒粒。我刚才空口尝了一个，很辣。吸取在顺德吃鱼生的经验，鱼生是要大口大口吃的。和顺德鱼生比起来，它的味道方面就是更让你嘴里面会更炸一些，然后炸完了你细细的嚼，嚼到鱼肉那种韧韧弹弹鲜鲜的那种感觉，就很好吃，很鲜美。这是属于厚片鱼生的味道，我在吃这种大片鱼生，就是比它更薄一些的这种大片鱼生。这两种鱼生的切法是不一样的，它们在鱼身上所处的部位不一样，它们身上的那个鱼刺的走向不一样，所以呢不仅是剔的时候不一样，就连切的时候也要不一样，这样的话才能把它们最好吃的部分展现出来。它会有一点点入口即化的那种感觉，然后在嘴里鲜美一下就没有了，就不像那个厚片，感觉还可以多嚼一下，多感受一下鱼的那个香味。我个人更喜欢厚片。然后它这个整体感觉就是各种调料的味道
都比较刺激，然后就像在嘴里整个一团包进去，然后在嘴里放烟花那种感觉，很。这个杨桃是咸水腌过的杨桃，然后和这个姜一样，它的那个酸味和咸味也很刺激，但是和姜的刺激的味道是不一样的，就是像完全两个方向去发展，然后就要把它们合在一起，在嘴里揉在一起炸开的那种感觉。想象一下，这种大块的更薄，你仔细看一下，能看到鱼肌肉的纤维，看到了吗？这个真的是薄如蝉翼啊，我觉得可能只有0.1-0.2毫米。好了，这碗里面我决定加一块腌蒜，然后再加一点花椒，试试更加刺激的滋味。你知道吗，那种感觉我有点想象出来是什么了，好像就像你吃了一个男团或者一个女团，然后鱼肉是 C 位，其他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技能在你的嘴里蹦蹦跳跳的那种感觉，特别是加入了胡椒之后，胡椒在里面就像那个会做地板动作的那个一样。看到了吗，这个小鱼片啊，是不是很像一个那种小玉块，银白如玉的那种感觉。其实很早以前我们就有一个形容它的成语，叫做金鸡玉块。块是什么意思呢？一个月字旁一个会字，块的意思就是小肉片小鱼片。块这个做法我们国家从很早很早之前就有了。金鸡玉块这个菜呢是记录在《齐民要术》里面的，然后讲的就是北魏的皇帝吃一道生鱼片，玉块就是像玉一样的生鱼片。金鸡以前大概是说用姜丝拌鱼片，姜丝是黄的嘛，后面呢我们只要是黄色的东西拌鱼片都叫做金鸡玉块，所以我们今天吃的这个酱也是金色的。这个酱好像是非常非常香的花生油哈，嗯，然后里面这个应该是姜蓉，然后还有那个芝麻碎，还有一些盐，整个味道就是非常香。我已经发现潮汕生鱼片和顺德生鱼片最大的不同，顺德的生鱼片是在口感上给你一些丰富的层次的口感，但是味道上没有那么大的冲击，但是潮州这边这个生鱼片真的是从味道上就给你当头一棒的感觉，然后把你掀得不知道东西南北，整个团都在你的这个舌头上跳舞。那组成团里的各个成员就有，比如说这个是类似三文鱼的主唱，然后这个是大片的主舞，就是小肉块，就是我们的 C 位，再加上我们的 rap 担当鱼皮同志，这里面就是个个都有自己的绝招了，他们就在你的舌尖上炸了。总之我觉得今天这顿我也很满意很满意，而且一个90块钱的鱼生，这盘90块我吃到了一鱼四吃。吃完以后我后知后觉的反应过来，它这所有的配菜放到嘴里面，这道爆炸的层次感是不一样的，就像你一开始就能吃到香菜和葱的味道，然后你要到最后才有可能咬开那个胡椒粒，吃到最后胡椒很冲击的味道。而且最妙的是留在嘴里最后的味道是鱼的鲜味，鱼的味道始终没有被配角抢跑，有点像香水的那种层次感，有分前味中味和后味。嗯，如果大家来吃的话可以仔细品尝一下。然后我想跟大家推荐的就是在拌鱼生的时候多放一点花生和蘸料里面的这个油啊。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喜欢我们的朋友欢迎关注我们哦，拜拜。这家店做了多久了？我爷爷也以前也做啊，到我爸爸也在做嘛，现在到我这边也在做嘛，100多年了。